主席、各位同仁，我想我们今天要审议这个疫后全民共享经济条例哈，第三条的部分是重中之重。那执政党从他原来的这个九款的这样的一个相关的项目里面呢，逐项的做的调整跟把空白授权拿掉，这个第一个我们部分给予肯定。但是我们还是担忧，一个特别条例的提出，它应该符合重大经济不定期，以预算法83条来说，这次真的能够符合特别预算的规划吗？我想大家心里有个问号，是不是9合1之后？这个执政党因为这个选票流失要收买年轻人，所以大量的透过这一次的这个超收税额的3800亿，要让年轻人呢买房有这个贷款的补助啊，然后呢租金有一些补助，那学贷的部分在这个其他政党提出之后呢，他也把它加入，这些零零总总都告诉我们，在过去公务预算可以做的事情，今年是在逢低之后再加码，让这样的个延续性的方式呢，透过我们政策补贴的方式，让大家民心回归。如果这个可以凑效的话，我想这几年大家不用一直强调，因为俄乌战争，所以我们台电要给他500亿；因为我们现在的一个经济状况不好，所以我们要扩大补贴。这样的一个奏效的情势之下，能够达到你们要的公平正义吗？是雪上加霜，是雪上加霜。所以我想我们很清楚，希望在第三条部分正本清源，把这个好不容易的超征税额能够做一定程度的精准打击。第一个，把世代的这个有关于世代不公的基金等等的议题能够做止血的动作。我们民众党第三条是希望除了普发现金之外，与拨补公共年金以及全民健保的财务作为主核心目标，希望其他的政党也可以一并来支持。第二个，我想除了现在所谓普发现金，难道是雨露均沾吗？最辛苦的人是谁？刚刚我听到这个王美惠委员在讲，我们非常多的弱势，确实这一次如果以普发现金作为全民共享经济，那我们的核心的对象是谁？所以我想大家都知道，今年1月公布的无薪假人数也是来到16000多人。那再来，我们很多的失业劳工大概也是近4%的失业率，这些劳工确实一部分得到这样的一个普发现金之后有所益助，但长期还是要面对结构上缺工以及相关的这个薪资过低的问题。所以我想我们虽然很这个力量有限，无法在总的投票里面把这个预算以及相关的配置做精准打击，但是我们的主张有两个。第一个，希望我们的劳保的拨补能够提高到1000亿，让它止血停损。第二个，我们希望台电，你已经拿了够多的相关的这个特别预算以及公务预算的拨补，把500亿省下来给我们的健保。如果这样的方式可以止血，我相信对世代及对永续经营才是我们正办。谢谢大家。